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Joseph and Kelly 的频道。今天我们来小谈 VS Industry Berhad 马股代号6963，截至7月31号2021年这个季度的业绩。VS Industry 到底到了它的上升周期了吗？让我们来聊一聊 VS Industry 这家公司吧。首先呢，我们就来看 VS Industry 资产债务表里面的流动性资金是如何的。我们可以看到它流动性资金还是属于健康的， current ratio 那边呢就达到了 1.85， 还是属于健康的。手上的 cash 呢，从一年前的7月份的404个 million 呢下降了一点点，到了402个 million， 但是整体来说呢还是属于健康的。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它有一个挑战性，就是它的inventory， 它的库存呢是增加了接近一倍，从原本的331个 million 呢增长到了633个 million， 它的库存是很多，但是卖不卖得出呢，这就有考验到 VS 管理层 marketing 那一个部分了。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它的 trade receivable 呢也是增长了，从884个 million 呢增加到了992个 million 哦，这也是考验管理层如何更快的把他的钱可以收得回来的哦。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 VS Industry 这家公司的季度报表是如何的。在马来西亚这个分部呢，在这个季度还有累积季度呢，其实它的营业额呢是有增加了 8.5%， 跟累积季度 28.2%。 主要原因呢是主要的客户的销售订单呢不断的增加，尽管呢在 FMCO 的实施呢其实是有影响到了它的销售的。然而呢，税前利润呢在本季度呢，也就是7月份这个季度呢，是下降了45%，达到了5210万令吉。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它的销售组合的变化，还有直接成本的增加。除此之外呢，最重要的是，它还有一次性对联营公司的投资额为2500万令吉，也导致了这一次它的税前利润呢大幅下降。对于累积季度来说呢，马来西亚的部分呢是税前盈利最主要的贡献，因为呢它的盈利贡献呢是来自更加多元化的顾客群，从而带来了整体更加好的产品销售组合。所以整体来说呢，马来西亚呢还是 VS Industry 最主要的市场来源哦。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 VS Industry 这家公司的季度报表是如何的。在马来西亚这个分部呢，在这个季度还有累积季度呢，其实它的营业额呢是有增加了 8.5%， 跟累积季度 28.2%。 主要原因呢是主要的客户的销售订单呢不断的增加，尽管呢在 FMCO 的实施呢其实是有影响到了它的销售的。然而呢，税前利润呢在本季度呢，也就是7月份这个季度呢，是下降了45%，达到了5210万令吉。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它的销售组合的变化，还有直接成本的增加。除此之外呢，最重要的是，它还有一次性对联营公司的投资额为2500万令吉，也导致了这一次它的税前利润呢大幅下降。对于累积季度来说呢，马来西亚的部分呢是税前盈利最主要的贡献，因为呢它的盈利贡献呢是来自更加多元化的顾客群，从而带来了整体更加好的产品销售组合。所以整体来说呢，马来西亚呢还是 VS Industry 最主要的市场来源哦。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 VS Industry 在中国的分部呢还是一样是属于亏损的，只是呢亏损呢有所收窄啦。中国分部呢在本季度也好，还是累积季度也好哦，还是属于亏损状态的。2020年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亏损呢是在14个 million 这样子，但是呢到了2021年呢是亏损 2.3 个 million 这样子。由于呢没有很大的订单的情况之下呢，让它整体的 operation， 尤其整体的营运呢没有充分的发挥出来，而且呢中国的经商环境啊是充满着挑战的。但是呢值得庆幸的就是呢，公司一直把成本还有费用压得比较低，让它的亏损呢是慢慢的收窄了。
我们也可以看到呢，七月份2020年呢那个季度呢，它的营业额从79个 million 呢，到了2021年的七月份这个季度呢，是直接砍半哦，从79个 million 下跌到了37个 million。所以中国经商环境呢，还是非常的有挑战性的。所以对于 VS 而言呢，还需加倍努力啊，因为就只有这一个分布，也就是中国的分布呢 ，VS Industry 是属于亏损状态的。接下来呢，我们就拿四月份的那个季度呢，对比七月份的季度。就季度而言呢 ，VS Industry 呢就取得了比较低的营业额，也是比较低的利润税收。主要原因呢，是因为 FMCO 还有 EMCO 的关系，让它的成本增加，还有呢一个投资减值大约2500万令吉。如果呢我们把它的2500万令吉加回进去呢，其实在这个季度呢，它还是赚的比较少的，只有呢66个 million。所以整体而言呢 ，VS Industry 呢真的是受到了 EMCO 还有 FMCO 的影响，因为呢它在这一段期间呢，它只能有 60% 的那个营运，而且也有停工的状态出现，所以呢让它在7月份这个季度呢交出来的成绩单呢并非理想的。但是呢我相信到10月份的那季度呢应该会稍微有所改善的，当然这只是个人的猜测跟建议罢了。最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 VS Industry 这家公司呢对于前景的看法是如何的。在需求这一方面呢，马来西亚的主要客户呢的订单呢是保持健康且非常稳定强壮的，多款的新产品呢将会在陆续几个季度呢发展出来，而且呢 VS 呢也开始了新的盒装生产给予他的顾客，与此同时呢他们已经完成了他的疫苗接种工作了。VS 新集团的新设施呢，占总面积的413,682平方米，在 iPark Senai Airport City Senai Johor 呢，即将在近期之内完工了。除此之外呢，某些新的产品呢，也会在新的工厂呢开始着进行。随着 VS 的总部搬进新大楼，新的大楼就有新的气象吧。在印度尼西亚那一个部分呢，根据现在的订单可见性呢，相信接下来的业绩呢还是保持着不会有太大的变化的。至于中国营运那部分呢， VS Industry 呢有一些潜在的客户呢在初步的讨论着，但是呢有鉴于税收的繁重啊，所以呢当前的重点呢还是在成本管理，尤其是在中国那一边的环境。所以整体来说呢， VS Industry 接下来的税务呢也好，还是它的营业额呢，最主要呢还是来自于马来西亚和印度尼西亚，尤其是它的新厂呢慢慢投入运作了。我相信呢在接下来几个季度呢，如果没有 EMCO 和 FMCO 的再加影响的话呢，我相信接下来几个季度呢它交出来的成绩呢是比较不错的，会更加不错的，应该也到了它的上升周期了吧。当然这只是个人建议，并没有任何的买卖建议哦。如果你对这家公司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多看它整体的报表，其实它属于蛮健康的，慢慢的在恢复当中了。如果你喜欢我们这样的介绍的话，请按赞订阅分享我们频道，谢谢大家的收看，祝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也希望大家能够在股市上赚到钱哦。这家公司呢在星期五的时候呢的股票呢，无论是它的 warrant 也好，还是公司呢都有大幅的上涨哦，希望在接下来的一周呢也可以大幅的上涨。